么期待吗？希望可以录取理想的大学，然后找一个帅气的男朋友。当然是升职加薪、发家致富啊！我只要小孩子乖乖的，不要接到老师告状的电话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我是要毕业家生日礼物，希望今天冰箱里有红萝卜哦。胡萝卜。阿公，互阮斗相共哦，你以后才袂遮尔辛苦啦。卖啦，歹势啦，安尼真妈话你呢？哎呦，唔免烦恼啦，有足多人伫咧斗相共呢，而且哦，只要厝内后了，莫遐尔啊重，囡仔就有较侪时间会当好好看册，好好学习，佮会当甲同学做伙出去耍呢，安尼毋是真好？幸福是一道比较题，有人安居乐俗，有人坚强前行。邀请您加入10公益计划，一起成为社福团体的后盾，帮助弱势团体有机会将幸福活成一道申论题，演绎不一样的精彩人生。我们一起爱不放弃。我愿意。爱不放弃，我愿意。